1992年的香港，有多令人难忘的事发生了，有喜有悲，有一夜选手的股灾，有至今仍然是经典的电影。而香港一个最大的政党民建联亦在这一年成立。成立的时候得四个支部，一个立法局议员，56个创会会员，一眨眼就已经26年了。民建联一直爱国爱港，实事求是，服务市民。2018年的民建联在18区都有支部，总共有超过200个服务点，每年处理市民求助是超过50000宗。我们建议65岁以上的长者是给生果金，给医疗券，旧楼维修资助是要加码，内地税港人要有宽免，政府都一一听到。因为我们有五位全国人大、16位全国政协、两位行会成员、13位立法会议员、118位区议员、82位社区干事、近7000位的义工，以及近40000名来自不同界别的会员。民建联与香港一起向前，一起成长，全赖有你。